再爱得到，受困在汹涌波涛，冲不出勤劳，我只有含泪煎熬。我无处躲逃，绝处逢生路难找，寻不到解药，就让你含笑霸道。爱的到处如我心最深处，淋漓刀锋追逐你的不在乎，爱的到挥舞夜色更模糊，片片光阴斩落，泪水遮住我眼目。爱的到处如我心最深处，淋漓刀锋追逐你的不在乎，爱的到挥舞夜色更模糊，浅浅红尘落尽依然抬眼望日出。行，爹，要撤咱们就一起撤，我绝对不会当逃兵的。众将士听令，根据地形，准备设伏。薛将军，你是说会有埋伏吗？穷寇莫追，这次他们损失惨重，怕是想死的心都有了。如若他们不识相再敢来犯的话，到时候就别怪我不手下留情了。不过楚军这个白衣小将着实不错呀，有勇有谋，长相英俊，还仗义。天武，你第一次见我的时候也是这么夸我的啊？饶是如此，你比他勇猛，你比他爷俩都勇。你看你凭一己之力打得楚军落花流水，你别以为你说这些我会高兴，我不在乎你是不是真心夸我。看啥呢？你还盯着人家看，你是不是看着人家小将了？胡闹，我是觉得他眼熟，看着特亲。这么大老远的你能看出眼熟来？你不觉得他跟我长得有点像吗？这小将跟你长得像？你骑着破毛驴，你装什么白马王子？哎，老天，你别说啊，你俩还真挺像的，是吧？啊，你看你俩身高差不多吧？哎，干啥？拿鞭子打人是你老天爷的习惯吗？这不时闹。收兵！撤！撤！爹，你太厉害了，你真的用这里的地形把齐军给吓退了。看来，这齐国的将领也并非无头无脑之人呐。但他们还是没我傅帅厉害。撤退！
我又何颜面回楚国？我有何颜面面对大王？还不如以死谢罪。父帅，不可。父帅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这是你带我进军营第一天就说的话，你忘了吗？我心目中的父帅是顶天立地的男子汉，我心目中的父帅是胜不骄败不馁的勇士，我心目中的父帅是绝对不会在绝境之下抛弃万千楚国儿郎不顾的。而且父帅，我们就先不提打不打翻身仗的事儿，你起码也要把这些剩下的士兵带回楚国吧。而且现在也不是父帅你自责的时候，而是我们向他们两个问罪的时候。楚将军，将军，哎，小将军，楚小将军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何况这次作战都是楚大将军指挥，你怎可把过错都归咎于国师，以此泄愤呢？是谁冒冒失失说要出兵的？我父帅是不是说了按兵不动？你聋吗？小强，不必如此多话。你们几个跟我一起回去向大王谢罪吧。楚大将军，哪个说我们失败了吗？再说了，那齐国的伤亡也不比我们少啊。国师，你胡说八道的本事真是越来越高了。你看看我们现在还剩多少兵马，你看啊。楚大将军，我的意思是说，我还有别的办法，让我们不费吹灰之力拿下临淄城。你的办法要是不奏效，我第一个就杀了你。